大家都非常关心，到底这病源是哪里来的？这个中研院的离职女员工，她是一个研究助理，按16816，她呢是感染了 Delta 的病毒，但是一直之前提到她是被2次的老鼠咬哦。不过呢，这2只老鼠，它们事实上是用 Alpha 病毒属跟 Gamma 的病毒属，都不是 Delta 哦。而且陈时中也说了，要先确认病毒株是否相符，还没有调查到老鼠。另外，专家沈正南也说，这个新冠肺炎是经过呼吸道，并不是经过血液来感染的。难道说老鼠会哈啾吗？所以有可能是社区感染吗？好，另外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台大儿童医院的院长黄立明说，动物传染是不可能的，所以也有可能是实验室的污染。但是现在传出了更多的案外案，就是这个离职女员工她曾经被职场霸凌吗？而且呢，她通报被老鼠咬也是越级通报的，那么还传出有这个霸凌的事件。她在12月3号离职了，她的直属长官呢，詹姓男子呢，就是18年前在 P4 实验室 SARS 的时候呢，染疫的詹姓中校啊，这么巧，他12月1号退休了。对于职场霸凌事件，中研院说，这个詹姓中校8月的时候提退休，两者毫无关联。不应当养家，伫中央市场的后尾。广播出动，要李明假日动起来，裁剪第一优先。中研院染疫个案，人都离职1个礼拜才爆发出来，社区可慌了。事实上有一点落后，那我们当初在这边进出的时候，就怕说会不会跟他有重叠这样。一早一度人潮稀落，不过这不筛恐怕危机多。看看10号院内232人，院外357人，总共筛了589人，目前回报都是阴性，但中研院可以说是人人自危。员工餐厅的超商就是在活动中心里面那个，的确是这几天有过去，所以想说，虽然时间好像没有直接重叠，对，可是就是不确定是不是会有影响到，对。外界更质疑，这名中研院前助理11月26号还在职就出现咳嗽等症状，为何没通报？等到12月3号离职后，12月8号出现嗅味觉异常，才主动筛检就医，拖延1周时间，让社区再现风暴，传出正是和直属主管研究技师詹家从不和睦，疑遭职场霸凌，先前被实验鼠咬伤时才会越级呈报，但这陈情北市听到了吗？职场霸凌也不能作为理由说。造成那个防疫的 SOP 破口，这才是这另外一回事的。柯文哲甩锅避谈霸凌，不过疑似有染疫前助理的友人代为发文说通报都有通联记录，有没有违反实验室 SOP， 一切等着看。自费 PCR， 医院还以下班为由请他隔天再来。再强调受害者角色，自家人似乎也。那个同事快退休了，那个他们助理啊，还有 Poster 同事就 Poster 跟助理啊。老师要退休，他们就逼他们自动离职啊。内部员工爆料，中研院劳资纠纷过去就层出不穷，这回本土爆发，牵扯出职场霸凌案，水深不深，恐怕不单是疫调就能追根究底。记者黄志杰、苏子杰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